爷爷，是不是有胡萝卜？不用藏了，我都闻到了。瑞宝理直气壮地让老姜奉上胡萝卜，这人里人气的模样真可爱。老姜怎么一早就在逗孩子呢？原来是瑞宝、辉宝跟妈妈独立练习后，都有不同程度的情绪低落，连吃火灰拿着竹竿都一副没胃口的模样。怎么竹子都不香呢？而爱宝也是，一看到老姜来了，马上就凑过来跟姜爸打招呼，并询问孩子的情况。熊猫妈妈和幼崽独立训练都需要时间去适应吗？那是当然，这是因为幼崽本能依赖母亲的哺乳和呵护，而熊猫妈妈也会通过气味、叫声与幼崽建立的情感连结。突然分离可能会导致双方焦虑，出现拒食或情绪不高的异常，所以进行渐进式的独立训练，可有助于他们逐步接受独立，减少应激反应。所以这天爱宝一出来，俩宝贝一看到妈妈，立刻就精神起来。这时辉宝从树上爬下来，冲妈妈奔过去，爱宝也是想念之情溢于言表。瑞辉也和妈妈贴贴，是不是很温馨呢？